你知道吗？既然阿妈现在人在急诊室，你真的就这样打算把彤彤丢给阿妈养了？彤彤现在正是需要妈妈的时候，你为了当兵，你把她丢着不顾。那既然是这样，你当初干嘛跟洪江珍啊？你现在真的你又不顾？关于照顾彤彤的事情，我们还是有必要重新讨论一下。有些事情还是要有所安排。 TVBS 42台《女兵日记》。TVBS 42台。